原来是这样。好，是，好，来。啊，你表演一个你最拿手的好了，来。不行，我都是乱敲，我好，来表演。小妹，要不要敲？哎，这很棒哎，赶快去，感觉一下嘛。快点，来。玩一下，并不。哎，看。我快点，我第一次摸鼓。哎，我也是第一次摸鼓哎，你以为我？咪咪小花猫。哎呀，你他要吃，他要弄什么就什么吧。哎。快来吃饭，快来吃饭，饭在。这就大概就是这样嘛，对，好玩就好，来，赶快，好玩嘛，好玩去。等一下，哦，他还会敲边鼓，他会敲边鼓啊。好了，该回去了，啊，要走了，老妈回家了，休息了，好，老妈要回去了，啊，哎呀，行家，哎呀，不错，这很好很好，嗯，很棒很棒。你要教妹妹看看怎么看，好奇宝宝的。哎，对，哇，还会敲一下边呢，好棒，好，就这样了。还是做好奇宝宝比较好，我妈妈才可以看哈。好，还会出来玉成公园。玉成公园。哎，那我要问一下大哥叫什么名字啊？那我才能，哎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因为我要把写上去，你才找得到。写名字，他就知道了。对，写我名字啊，再好奇宝宝这样就可以，对不对？对，你也是写你的名字。我这应该用户上的账号好了。啊？什么？我写有。好了，我先走了哈。好，拜拜，哎，周大哥走了。好，哎，敲鼓的大哥，你要我写什么名字？哦，不要紧，我们完全是那什么自己随性而来的，不一定。那你贵姓？你告诉我贵姓。你就写那个汪好了，汪啊。汪。汪小弟，就是我的公司是派报，人家是叫派报小汪，派报。哦，派报小汪，好。我在路边那什么发传单呐，哦，弄海报啊，那个举牌子的派报嘛，派报。哦，派报小汪，好，我用派报小汪。那你呢？你要我用什么？证。那你要什么？你不是派报，你是什么？你是什么？路过的。哦，路过小镇。旅游。啊，不要你自己说你要写我写什么？那你我就写你家有电脑吗？我什么都没有，我就是老土一点。哎，老土没办法了，那反正你都看到了啊。我们那你要我用什么？YouTube 上有那个账号。写一下账号好了。啊，不要，你不用写账号，你只要告诉我你的，你要我怎么称呼你，你就可以收集到。啊？我姓郑。郑，好，那郑美女好了，好不好？对。哎，我就写打鼓郑美女，哈哈哈哈，好不好？对。啊，那就这样了，好，打鼓郑美女，好，就这样。缘分。哎 ，OK， 好，就这样。你们写一下那个。你就用公民记者好奇宝宝，然后你用好奇宝宝，然后加上那个，答你用玉成公园好了，玉成公园，然后好奇宝宝，应该可以。OK， 好，拍一拍，好。你那个鼓买多少钱啊？2000块。哎呦，在哪里买的？就是那个一般那个什么，八德路那一带那个，不是有很多卖佛具的？哦，就是那个什么，在佛具店买的。霞海城隍庙没有？哦，八德路那边霞海城隍庙，就是饶河街附近嘛。哦，有一个那个霞海城隍庙，那边都是很多卖佛具的，就是那边在买的。买鼓哦 ，OK， 好，知道了 ，OK， 好。不过这个鼓是那个什么所谓的什么寺庙鼓哦，跟一般的什么娱乐鼓不一样哦。哦，寺庙鼓。那有什么不一样吗？真皮的，真皮。哎，它真皮的，一般的娱乐鼓就是隆隆隆敲那个隆隆隆隆隆，那个不一样啊，那是什么？是一般的什么歌唱的鼓啊？那不一样，那是塑胶的嘛，都是真皮的。是真皮的哦 ，OK， 好，真皮，好。是寺庙鼓，寺庙。哦，好，知道了。